大家好，我是第一美食的飞哥。今天做一道家常菜——清炒茄子。这道菜制作过程非常简单，大家请看我的制作方法。青茄子1个，去剔削皮，切成丝，泡在水里，以免茄子氧化变黑。西红柿半个，切成小块。青椒、红椒各1个，去籽，切成丝，装盘备用。准备大蒜、葱白，大蒜切成片，葱白切成片。抓1小把红干椒，放在盘里备用。锅里烧水，加入少量白醋，加白醋是为了防止茄子变黑。水开后，把茄子倒入锅内，焯水1分钟，捞出茄子，控干水分。锅内倒油，倒入葱、蒜、红干椒，翻炒出香味。先加入西红柿翻炒，再加入青红椒翻炒。炒西红柿的目的是为了汤汁粘稠，色彩鲜艳，茄子更不会变黑。然后加入茄子翻炒，同时加入食盐、鸡精、白糖。白糖不宜过多，以吃不到甜味为宜。如果汤汁不够粘稠，可勾入水淀粉。出锅时淋入芝麻油，装盘即可。好了，美味的清炒茄子就做好了。我们是第一美食，每天都有几道菜供大家参考。欢迎大家收藏转发我们的视频，敬请关注我们第一美食，谢谢大家。